在这快节奏的时代下，疲劳已成了常态。迎来休假的小吴，他准备开车前往阿里山度假。清晨，他准备开车上路，但是他没有想到，开在这笔直的高速公路上这么的催眠，这么的漫长。也有可能是因为昨晚太兴奋，没有睡好而有点疲惫。但他试图把音乐播得大声一点，让自己清醒，但是他还是越开越熟悉，越开越熟悉。怎么还有这么久啊？我明明已经开很久了屁股都麻了，脚超酸的，真的好累哦。唉，早知道昨天不要这么兴奋，真的好想睡觉。快到休息站了，再开一下好了。等到了，我一定要大睡一波。撞上去了，怎么办啊？我有点晕啊，心脏怎么有点咕吱咕吱，有点不舒服，怎么办？快吃，怎么没力了？怎么没力了？晕倒了，